释迦2号链接，直接入口，直接可以抿化的一个口感。2号链接，缺点就是价格贵，而且果期非常短。今天2号链接释迦白菜价格，释迦现在基本上收到了之后也是放个3、4天这样子吧，3、4天这样子。释迦收到之后，找个塑料袋把它打个结，密封住，然后放在温度高的地方去放，就可以这样子放。这样子催熟释迦呢，就可以说让它少，就是说减少大裂口，然后不要太多黑点。10块2盒。对，释迦是云南高山果给大家发出去的哦，海南的释迦个头很小，然后。